欢迎来到巴巴娱乐呀频道，请订阅频道，所以大家不要错过当天最热门的新闻。我们今天的时事通讯包括以下内容：诚毅出道10年无人问津，如今只火了1个月就凉了，原因让人哭笑不得。大家都知道夏天早就过去了，但对于琉璃粉来说，夏天是前几天才结束的。就在7月12日，琉璃男主与司凤饰演者诚毅亲手结束了琉璃粉的夏天。就在那一晚的琉璃云歌会上，诚毅因为不和琉璃女主袁冰妍互动、不礼貌，自拆 CP 行为太狠，成了全网第一个因为拆 CP 而被大黑特黑的明星。诚毅出道已10年，这期间除了一部《青云志》，加上今年8月大火的琉璃，就没有什么拿得出手的作品了。而诚毅从8月到9月就火了1个月，然后就凉了，10年努力毁于一旦，诚毅是成也司凤败也司凤啊！就在上个月，琉璃热度不断，一开始人们发现男女主都不是什么很有名的明星，所以对这部戏没什么期待，结果看了几集就真香了，被里面男女主剧本拿反，时事虐恋，全员演技在线，特效堪比香蜜沉沉烬如霜等因素给折服。之后琉璃微博热搜不断，琉璃女主袁冰妍被封为8月女友，诚毅被封为8月男友。不管怎样，与司凤和楚玄机这对出狱夫妇的 CP 有了很多粉丝，随之而起的就是冰城之粉丝的兴起。但就在7月12日那一晚，原本人们很期待诚毅和袁冰妍可以有大量的互动想客典堂，结果在现场，诚毅和袁冰妍站位很远，不仅没有什么互动，诚毅更是以一句那只是在戏里惹火了琉璃 CP 粉、袁冰妍粉和司凤粉。对于琉璃 CP 粉来说，诚毅不仅不和袁冰妍互动发糖，还亲自毁掉了他们对出狱夫妇冰城之的幻想。毕竟大家一直以来都是渴望两人可以上升到真人 CP 的。对于袁冰妍粉来说，诚毅和袁冰妍站得远，全程无视袁冰妍，就是不尊重袁冰妍。当初组 CP 的时候显得两人之间那么好，现在说冷脸就冷脸，袁冰妍工具人无疑。对于司凤粉来说，诚毅毁掉了他们对司凤的幻想，他们觉得诚毅很过分，不愿意把司凤放出来和大家好好的告个别。所以就在这几天，网上出现了很多黑诚毅的人，诚毅更是微博粉丝掉了10万，全转到袁冰妍那里去了。很多人都给诚毅起了个新称号，在逃师弟，因为诚毅太会演了，在戏里把司凤演得这么深情，之前和袁冰妍在采访时的互动也是演得这么有爱，结果现在狠狠地给了粉丝一刀。那几天真相是假这首歌的评论下多了很多琉璃的粉丝，这首歌是自己追的 CP 崩了时很多人都会听的歌，歌词一直粉丝被骗了，所谓的 CP 都是假的。很多评论都是针对诚毅的，比如没想到事业在你心里这么重要，祝你以后事业有成，但不要再来招惹袁冰妍了。你只是在来杀我的路上顺手摘了一朵玫瑰花。诚毅，你亲手毁掉了我的幻想，你不配做司凤，不配袁冰妍等等。总而言之，诚毅崩了，就因为拆 CP 方式不当，好不容易火了，结果火了1个多月就崩了，混得还不如没火之前，起码那个时候还没有那么多黑子针对他。其实这件事，诚毅确实有错，就像粉丝们说的，即使诚毅要拆 CP， 也没必要用这么残忍的方式拆 CP。另外，诚毅确实应该以司凤的状态出来，和大家好好告个别，给大家一个圆满的云歌会，再重新开始自己的事业。诚毅选择这种冷脸的态度，确实是情商低的表现，难免会让人觉得他不礼貌、不尊重。不过你说他对袁冰妍不礼貌、不尊重情有可原，对于在场粉丝就未必了。有视频显示，在大家告别后，其他人都转身走了，但诚毅却给现场观众鞠了一躬，
所以程毅对于观众态度不至于很差。程毅采取这样傻的方式，可能也是因为2个原因。首先就是他的《长安诺》播出了，而且无缝接档《琉璃》中午刚大结局，晚上另一个平台就播《长安诺》。在《长安诺》里有大量的琉璃的演员，长安诺女主赵涵英子之前也参演过琉璃，但在《长安诺》里合成一组 CP， 结果长安诺那头几集弹幕上一大堆都是司凤，你抛弃了玄机等类似的话。总之一直提到玄机、袁冰妍，还有很多人拿赵涵英子和袁冰妍对比，实行捧袁冰妍踩赵涵英子的方式。总之琉璃粉在长安诺的弹幕上可以说是真的是很过分。没有看过琉璃的路人本来只想好好看长安诺的，但却要被弹幕烦死长安诺的演员的粉丝也会被气死。不得不说琉璃粉的很多行为都是对长安诺及其里面的演员的不尊重。可能就是因为出现这样的情况，程毅急着想要拆和袁冰妍的 CP， 想让大家从琉璃中走出来，把注意力放在演员的新戏上。对于他来说就是长安诺，毕竟他的戏都压了几年了，谁会希望自己的戏的弹幕被人当作战场呢？程毅会采取这么傻的拆 CP 的方式，也是因为他情商低啊。看了程毅的综艺节目《大学记忆年级》的人就知道程毅的情商低，第1集就暴露了。后来程毅基本没怎么参加过综艺节目，一直演戏，但是好几部担任重要角色的大剧都被压着不播，程毅就少了和媒体大众接触的机会。当他面对镜头的时候，在非演戏的情况下，你会发现他连采访都难以应对。就这么一个傻的人，而且据说还是2G 网络的，他在面对这样的问题的时候，处理方式能高明到哪去？这也怪他和他的公司，只知道拍戏，提高演技，没有想过培养一下情商什么的。程毅是有错，但是粉丝们过激的反应才是更不应该出现的。现在的人看个电视剧、电影比演员还投入，演员都已经走出来了，观众还在戏里无法自拔。比如说针对演坏人的演员，就像以前饰演容嬷嬷的老戏骨李明启，在《还珠格格》播出后走到街上都会被人丢东西。现在磕 CP 的粉丝更厉害，很多硬是要上升到真人，对当事人进行捆绑。那些什么很甜的视频，粉丝看起来是很爽，但是当事人呢？他们是否愿意自己被这样的炒绯闻？程毅之所以在现场不敢和袁冰妍有互动，估计也是怕一个眼神就会被人剪辑下来，然后制作成甜甜的视频吧。但是上升真人 CP 真的没有必要啊！那些戏里面的角色已经在平行世界生活得很好了，为什么还要硬要求现实生活中的演员呢？对于那些因为粉丝凤而粉程毅之后，又因为云歌会事件脱粉回踩程毅的人，有没有想过，其实你们一直以来粉的就是司凤，不是程毅？是你们硬要把司凤安在程毅身上，觉得程毅就应该像司凤一样完美，但程毅只是饰演司凤，他又怎么会是司凤呢？而且他饰演的司凤在戏里面人设没有崩，那程毅本人现实生活中的人设，你们又何必在意呢？你们粉的是司凤啊！如果你们真的了解程毅，就不会那么轻易的脱粉回踩，所以你们何必说什么程毅毁了司凤呢？还有那些说份子钱白给的琉璃后期实行超前点播，到了大结局男女主结婚了，所以粉丝把超前点播的钱当作给男女主的份子钱。请问你在看这部戏的时候是不是很爽？尤其是看到男女主历经种种困难最后结婚了的时候，你是不是觉得圆满了？那你又何必后悔你在看这部戏时花的钱呢？再说了，份子钱本来就是寄托了对司凤和玄机的美好祝愿，又不是程毅和袁冰妍的。不会真的有人想着这么点钱就把程毅和袁冰妍捆绑在一起，让他俩在现实生活里也结婚吧？
还有说真心错付的，就更是让人无语了。看个电视剧还付出了真心，还入戏太深，你的现实生活是有多枯燥无聊，值得你这样忽略、无视、脱离？本来看个电视就是看看剧情，看看演员，有好笑的画面就乐呵乐呵。看电视剧本来就是一种消遣方式啊，何必如此认真？可能有更专业的人会研究那些演技、拍摄手法、服化道什么的，但是怎样也不应该真的入戏太深啊！这是剧啊，不是现实生活，你清醒一点。如果看剧在这种方面看得这么认真，那你岂不是看不得那些戏里的杀人狂，不然会有想打他的冲动？虽然在看电视剧的时候，我们总是会因为一些角色而感到生气，说一些狠话，比如说很多人都讨厌琉璃里的帝君，檀木老刷带帝君爬山，但是谁会真的对帝君饰演者刘学义做出一些什么呢？刘学义饰演的帝君和他本人现实生活中的人设很不像，大家能接受，为什么大家不能接受程毅现实生活中的样子和司凤的人设不符呢？看个电视剧都这么认真，你的心得多累啊！怕不是有人把自己也当成了司凤，觉得自己深情却被虐。如果真是那样的话，那这样的人是真的入魔了。好在现在琉璃很多粉丝都消气了，虽然失落，但也祝福琉璃男女主以后各自有更好的发展，哪怕各奔东西。但程毅被黑的源头已经打开，不知道何时才能改变这样的局面。可能日后程毅在演深情的角色，人们都会说他是演技真却感情假、虚伪什么的。总之，以后程毅的路可能比那10年更难走了。不过程毅这样做可能真的有起到一点作用，因为长安诺这几天的弹幕基本没有再提琉璃、玄机、袁冰莹了。看来那些人真的只是奔着司凤来的，而不是程毅。如果是真的喜欢程毅，怎么会轻易离开呢？程毅这一次可以说是福祸相依吧，当然祸更多一些。